我们的第一个题目非常简单，世界上最危险的节日是什么？你是有什么速记能力吗？弟弟就是假的很真的。每个人只透露基本信息。是，从我们的兰博开始。好，第一位开始。这个故事发生在萨摩亚，它是一个热带雨林的一个气候。它是有写三个热带吗？热带雨林气候吗？这里写的是西红柿节日。兰博的那个，刚刚我在那个搜百度上好像有了解到这个西红柿节日。这个节日呢？它叫做跨音节，加地麦女神节。这个世界上最危险的节日在日本，跟树林有关系。它这个节日，它是在12月21日，然后是跟亚马文化有关系，跟玛雅文化。好嘛好嘛，哎呀妈呀，哎呀妈呀，假的假的。最真，然后弟弟最假。哎，我想问一下，二排有觉得我很真的人吗？康康，你帽子都打掉了。我是真的，我也是真的。西红柿节一点都不恐怖啊，关键是。如果我现在有一个西红柿，我就投下。这样吧，不是，我们可以问一下吧，让兰博再稍微讲一下他危险性在哪儿。他到节日的时候，大批量的都会去买那个西红柿在街上互扔。有些人是夹杂石头在里面，是吗？所以危险。他每年差不多有100斤西红柿被砸死。被砸死？是冻过的吗？冰冻过的。他刚刚的说法有没有改变你们的看法？并没有。哎呀呀。它上面写的就是说呢，因为那个小孩子他们刚出生的时候，爸爸妈妈会担心说，哎，会不会有一些就是什么病魔啊或什么的一些缠身，所以他们会请小孩子一个一个一个的排好。但是因为小孩子很多，所以呢，这时候可能那个裂都会比较长一点点。这时候会有一个人，他要打扮得像巫师的样子，要跨过去他们，所以叫跨音节。但是因为小孩子很多，所以很容易说，也许这个巫师没跨好，就踩了小孩子一个头，小孩子被踩到，所以非常的危险。哇，它不是加地麦女神节吗？其实这个节日它是源于印度教，大家是会杀一些东西，杀一些东西祭祀的。对，杀人呢？不会吧？不一定是杀人。对，何老师，我这个特别简单，这个节日叫什么节日呢？叫做玉柱节。玉是防御的意思，柱是柱子和树桩的意思。大家要齐心协力，把一个巨大的10米长的大树桩把它扛上山坡，然后再把它拖下来。那危险在哪？重要的是危险在哪里？因为大家太想要得到这个祝福，所以有很多男人会爬上这个树桩，然后在树桩特别是往下运的时候，因为有个坡嘛，往下运的过程当中常常会有伤亡。OK， 我就拿最简单的，我不会玩这个游戏，但我玩狼人杀很溜。就这样说，前面四位玩家的发言绝对是一匹，全是四匹狼，没错，因为我是预言家。你玩错游戏了。没有，就很简单的一个道理，这个是个节日，对吧？节日肯定有日期啊，你们前面四位有说日期。呀，我很，等一下，你不要在我提醒过后你再跟我说日期，我是一上来我就很明确的说12月21日，没错的。然后就是他们的推出，他们世界末日是他们那个宗教，他们推出的吧？然后我这个其实跟他们前面有点撞，就是也是祭祀。名字叫什么名字来着？就没有名字，他只给了我翻译的信息。你读出来了，你试着读一下那个翻译英文嘛，应该是。我 English no good。English no good。字母读出来。F A N S L T。F A N。F A N 什么 ？Fans。Fans。Fans 节是什么东西？粉丝节呀！我的妈呀！这样吧，你们淘汰谁吧。我觉得弟弟一定是假的，然后我觉得那个兰博很有可能是真的，因为兰博经常他很有可能是真的情况下，他把自己说的好像挺假。但我觉得是反的，因为前面我跟弟弟我们有玩过，每次我都觉得他是假的，结果他都是真的。OK， 淘汰的是第二位。对啊。天哪，我的妈呀！再给你一次机会。那就和。哎，来，真的。你们快做一个最终决定。弟弟吧，那就弟弟吧。不是，我觉得你们淘汰我，至少给我一个死的
说法，对吧？你们这么草率的，摇摇摇摇，哎，何老师，哎，要不弟弟吧，弟弟弟就弟弟的。我刚刚偷偷问了他们仨，真的觉得弟弟是最假的。就因为那个英文，我觉得不会有 fans 粉丝节的这个东西。再给你们一次机会，最后一次机会，确定确不确定？确定。好，那游戏继续。主要是你前面讲的是玛雅文化，你吓到 fans， 就是这个时候就特别后悔自己英语没有学好。何老师最假的一个点就是他退后以后翻了0.5秒才开始。何老师，刚刚都叫玉柱节，刚刚又变成玉妆节了啊？妆？你是质疑我的阅读速度吗？有些人就是一目十行啊。如果我这个是对的，你说你打不打脸？打，我等着，稳稳的打。我觉得这样好了，你们现在因为他们三个人，每个人我就这样再说一句话，然后你们直接选出对的那个，好不好？一句话。西红柿节日，刚才弟弟都说过了，百度上查得到。资料上面显示，我刚才讲它是跨音节，但它还有另外一个名称叫跳音节。跳音节，好，来，子枫。哎，太好说了，该说的都说完了。好，来选出谁是真的。就算子枫是假的，我也不会。愿赌服输。输给了他的演技。子枫是真的是吗？右位同意吗？右位同意啊，右位同意，对不对？好，首先你们不着急，全不着急。兰博，亮你的。真的输了，跟你说过了，已经西红柿查得到了。好，接下来子枫和瑶瑶同时打开，三二一，噔噔噔噔，瑶瑶是真的。斌哥，你觉得我刚才什么地方让他们从头到尾都觉得我是假的？我跟你说，整个过程我也被小斌哥骗了，是不是？对。为什么呢？就一个最简单的道理，我就说，如果你是真的，你解释一下。好厉害呀！我以为这个节目就是要解释。这世界很酷。